你现在做视频需要配音的话呢，我给大家找了几个免费工具，确定完全免费，不花1分钱。目前主流配音分2种，一种是基于微软语音的，比如几千万、上亿播放量的影视博主，他们最喜欢用这种，把视频文案放进去，选个主播，调一下音调、语速什么的，几秒钟就给配好了，还能给到我们这样的字幕文件。这个软件是无爱大佬开发的，代码开源了，不收钱，值得点赞。还有一种是你想用自己的声音或者别人授权给你的音色，就可以用 AI 语音克隆。你可能不知道啊 ，AI 语音克隆这个领域越是收费的越垃圾，最强的就是这种大厂或者大佬开源的，我整理过很多，阿里的呀、B 站的呀，还有上海交大的。如果你追求极速克隆，随便来个几秒、10几秒的语音就能配音，那就选这几个。如果你想要深度训练，音色、语气接近99.9%，强烈推荐这个 GPT Service。我写过1万多字的教学文档，也做过超级详细的视频教学，不管是技术发烧友还是懒人小白，没有电脑基础都可以完美掌握。然后当你累了、嗓子不舒服，或者干脆就是懒蛋不想说话，用这个就可以完美搞定。这些工具都整理好了，分别是 AI 前沿区域的第1个和软件区第16个。道一声谢谢，我们低调安排。